这和谐的画面也太难得了，一人一头啊！哎呦我天哪，这幸福了！哎，又不愿意了，又凶人家。别，快别，一人啃一啃头。哎，好宝宝，他来啃的这是一根真牛皮的磨牙棒，手工磨牙棒，没有任何添加，所以说毛孩啃起来非常的放心啊。然后呢，这个脏了之后洗一洗就行，非常耐啃，一根能啃个10天半月没问题。想给毛孩找一款靠谱的磨牙棒，增加点乐趣啊，磨牙啊，玩一玩就去选它，老好了。